小涛，知不知道人参为啥这么值钱？为啥呀？棒槌4匹叶，这个不好挖呀，全球草。这嘎还有个大石头啊，能不能长石头底？那谁知道嘞？挖挖看看吧。哎呀，这么看这脖还行嘞，给爽的。这石头啊，你看没？不好抠啊，这个。小桃一般不懂的以为人参就2种，除了养殖的就是野生的。实际这个人参分老多种了。你给人讲讲。这个人参啊，你看有池底的参啊，鸟籽货、野山参，还有趴货，还有圆的参啊，太多种了。但是咱们这个人参呢，最好的就是什么呢？鸟籽货跟野山参是最值钱的。那这个到底什么叫鸟籽货？鸟籽就是咱们种植那个人参的这个种啊，开花结果这个种被鸟花梨棒子到山上自然生长的，籽儿是我们人工的籽儿。但你说这个参嘛是自然生长的，你说它是啥参？就是这属于野生还是属于养殖？这个咱这反正是鸟籽儿，反正是鸟籽货，这粉丝们给评论吧，咱们也不知道是野生的鸟籽咱这值钱就行。